心直口快的人，简单，心直口快的人，大大咧咧没心眼，叽叽喳喳讨人嫌，待人处事不会察言观色，说话莽撞，不懂谨言慎行，心里面有啥说啥，不考虑后果，做什么直来直去，不注意形象，所以不招人喜欢。心直口快的人直爽，心直口快的人说话太直了，死理做事太猛，一根筋，拐弯抹角的话不会说，头尖耍花的事不会干，有多大的力就是多大的劲，有多大的心就容多大的事，全凭蛮力打天下，全凭真心走天涯。心直口快的人老实，心直口快的人不会巴结讨好人，不会谎言欺骗人，没有花言巧语的天分，没有油嘴滑舌的技能，心里怎么想的嘴里就怎么说，因此总是出力不讨好，还经常得罪人，所以不招人待见。心直口快的人最傻，虽然傻，但傻的让人心疼，傻的让人信任，生就的刀子嘴豆腐心，长就的暴脾气真性情，所以不管男人还是女人，请善待你身边那些心直口快的人，因为这个世界上愿意说真话的人实在太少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